潜水员戴夫最近也推出了那个 DLC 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体验过？我自己的话是只玩过本体的一部分啊，个人觉得是一个非常有趣的好玩的游戏，也是很适合在这种夏日去体验的。它就比较清凉嘛，有那种潜水捕捞的一些环节。即便你没有去体验过这款游戏的名声，你多多少少应该也有耳闻。Underworlds 旗下的 Beautiful Chemistry 推出了关于这个游戏主人公的一个实体人偶。乐子是小，情爱是大，各位老铁们大家好。今天呢，继续分享一些新品啊，由 BC 出品的潜水员戴夫。目前的话，这个人偶还是比较早期的这个样板嘛，就是还是提前说明啊，上面有一些小的磕碰掉漆啊，或者还不是很完善的地方，这个并不是代表最终的一个水平。我们简单的去看一下它的一些配件呐、设计啊，还有可动方面，简单掰一掰体验一下。上手的感受，首先这个大小还是很适中的，基本就是一个巴掌大。虽然看起来很敦实，感觉不小啊，但实际高度是在14厘米左右。关于人物造型就不说了啊，它很有趣的一点就是把理应在水下很矫健的这样一个潜水员的形象呢，去刻画成了一个很敦实、墩墩的这种胖子的造型啊。这个大肚腩的形象，即便在本身游戏中那种像素风格下，依旧是十分鲜明的一个特征。游戏内的人物造型多多少少是挺抽象的啊，可以说是马赛克一样的那种形式。3D 模式下，这种建模还原成实体玩具，不可能做成那样一块一块的啊。目前这个形象来讲，我觉得首先在这个形体上还是足够还原的。再一点呢，我比较喜欢就是颜色，就整体这个色调上啊，忠实于游戏中那个效果。主要就是大面积潜水服的这个深蓝色啊，表面造型上能看到它是有去刻画出那种皮纹或者说格子的感觉的，就摸上去的话，看上去的话，它都是有一定的纹理造型。氧气罐呢、脚蹼啊，还有眼罩这块采用了很鲜明的这种黄色，也是能去对应游戏中本身那个样式。特殊要说的就是目前眼罩这个潜水的镜子呢，并没有镜片，实际大货的时候这里是会有一个目镜的体现的。关于本体人物的配置方面，其实也是挺丰富的啊。这个在之前官图的时候，大家应该有了解到。头雕的话，我觉得是很好的一个搭配啊，可以说是针对游戏中戴夫不同的神情做出了刻画。这种简单线条还是能勾勒出一些情绪的。总计5枚，有这个可以雕住这个呼吸阀的常态造型，还有这个张大嘴哈这种感觉，平平淡淡的。就好像还有呢憋着嘴不悦呀或者疑惑的那种最后呢是这个嘴里可以同样叼上呼吸阀，脸憋得通红，氧气耗尽的那个形象啊。针对头雕的话，这个潜水镜实际搭配了2个圈口，并不太一样大小的啊，尾端呢都具有一个磁吸，大一点的卡在鼻子上，正好搭在后脑，遮住眼睛的一个状态；圈口小一点呢，就可以搭在额头上，利用后端这个磁吸紧贴在脑门这个位置摘下来的那个感觉。道具还有配件方面啊，游戏本身道具还是比较丰富的，选取了几个比较有代表性的啊，我个人觉得，首先一定会有的就是鱼叉这个枪啊，前端这个鱼叉通过磁吸进行连接，可以自行拆卸和组装。然后是近战武器啊，2个很好玩的卡通感更强的道具，充气锤，还有呢这个尖叫机。挖矿用的镐头，两侧的锐度还是蛮高的。最后是一大只这个蓝鳍金枪鱼啊，颜色色调同样和主体保持了那种偏哑光的感觉，个头很大，可以搭配这个笑脸的快乐造型，那就捕鱼之后的那种收获感。然后是它的这个支架部分，
实际它这个体型，我之前会以为可能搞一个什么洞洞一样的插在后腰上，目前看的话是采取了一个磁吸的结构，正好可以卡在这个氧气罐底端，然后呢通过这个软管和地台相连接，方便你去摆出一些不能说腾空啊，潜水时的那种姿态。我觉得可以再长一些啊，让它整体这个造型能更舒展一点。最后呢，还是看一下本体的这个可动部分啊，因为还是样板嘛，咱们掰的时候肯定不能太暴力啊，简单的进行一个展示。因为它这种很特殊特体的卡通风格呢，肯定没法去要求太多。原头部的话，受限于这种圆圆脑袋的一个造型呢，主要可动呢就是左右旋转，就没有什么俯仰的角度啊。胳膊的话没有什么太多阻碍啊，大臂也可以正常的平转。曲肘的话能够达到90度往上。腰腹部分，因为这种大腹便便的造型，上胸和这个腰部相互作用下，实际就是一个球体啊。腿部的话，同样啊，这个造型很卡通啊，就有点像《卑鄙的我》里面大肚子小细腿那个感觉。根部的话会有一定旋转的空间，膝盖部分这个可动范围还是很大的。脚踝处的话也 OK 啊，一定会有把这个脚蹼打直的形象需要，同时也兼顾了一定左右接地的这个幅度啊，自主站立性还不错。简单的一个体验啊，我觉得这一款产品还要说游戏中那种像素风格，通过这种玩具是难以去复刻的，它还是抓住了清澈清新的那种感觉，就看着它心情其实会比较好，所以我觉得它也是一个很适合于日常随性一点去摆放，或者说放在卡位工位上的那种玩具啊，我觉得是一个比较治愈的形象。虽然说没有什么太复杂的啊，但是给的很多，5颗不同的头雕，武器呀、道具呀，还有这个金枪鱼的一个组合。支架本身呢，也可以为这个玩具提供一些漂浮状态下的动态展示，而且采用了这种磁吸的快拆结构啊，平时去摆在一个地方，然后你想拿下来掰一掰，就从这个磁吸一下取下来，自己去调整一下，无缝衔接的直接吸回这个支架上。就我觉得它在体验上是有去考虑到这样一个使用场景的。未来的话，大货体验的手感上，把这些关节的调教啊做一点好的设计，来丰富一下把玩的手感是很重要的。然后呢，这一期呢就先分享到这里了，喜欢的朋友们记得1键3连，我们下期再见，拜拜。